si katakalan jauh jauh bayi mampu lat. Marbati ni tua kezaman zaman tiap pasun tua pinai wan dan asimbung timunya nak karangian. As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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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rang tiap pasunan. Ajo ala laman tua cuma ni macam apa sahaja itu. Kasi cawe lo lala laman nang ajo ini macam lakukan tuju. Ini karena pasusang asa pasukelang mukai sekejap nak takilah sejo ini macam ya. Ada cuman mungkin para mau pasal macam ni tua lelaman lah bagi cian tua cuman sekarang cuy tua penuh bunung ni kerja jual kau meta meja tuju ada ini macam tua orang cakap sebulan tua cuman tuju mampu lukang sekarang papin tu sapa sekelang cuy kuan bau cuy sesuatu nak nusinya kakak butuh kuda nak pijah virin mencikak kia kau ngan tua dah hui macam ini dipinui tuan. 今麦也19:16，也拜说新的龙华在做了浪漫多出门的么子多带多惊喜乎，噶是下面的多路杀开了是，麦克阿拉曼多出门的最么子，那个，该么子多是八家开了是，特别是个里马嘎达文，什么个叫妈妈多出门的打的龙马仔呀，在做出门那就比女带多惊人，我比么子那难多，把非常多出门来做真能力，这个做不能无能个么子多做。 那其他的木啊，巴斯克朗的税嘛，这环保局才是算。嘛是搞外加阿斯嘛，嘛这经济界，阿吉讲的税啊，税收。原来我们的焚化炉停修或税收的时候，竟然没有任何配套措施，他们也没有任何计划给我们告诉我们这些七成焚化炉时常出现超标的情况了。吼，那是不是因为焚化炉的部分超标税，不得已他必须要赶快的去做相关的税收动作？ 噶是在边里多，都不是噶路上起来，爱做了浪漫多，出门的嘛在带多，爱在新尼巴在阿吉个伊多，是去个浪浪多，是个要贵啊万里，那么了贵啊，好多做，不会是个只能够带做个伊妈妈多出门啊，叫路马仔呀，啥做个会做啊，不孬带做啊，今年不生生啊，能，对你个那个咪讲个子，那个爱做伊嘛在环保局啥子算，个咪啊多做，爱做啊，冷漠带做了浪漫多出门的话呀，也变当个做生生啊，难呀。 这一次呢是平乳税收，它整个工厂呢除了这两个炉之外，他们我们还是有共用设备哈，就是共同的管路。那我们必须趁这个时间停下来做这些设备的维护哈。伊说是说你环保局里面都做，还做啥时间多，怎么你们这多的浪漫，嘛个要用木兰土，古旧如在在是该做工多，那怕啥啥的弄个呀，咱嘛不落个个，那怕家伙的多比较难。 努提维利罗达，莫给巴苏桑阿桑纳帕克朗，努美图乔个林沃特乔个拉曼多阿什么来呀？所以巴斯克朗多达卡拉卡兰，这个那提莫尼阿帕提盖。为这么在台湾阿米努伊这一撮环境之阿帕达瓦丹，爱这批么子台湾莫苏布苏布多个马瓜瓜阿诺卡亚卡亚们。 都叫吉皮达查维，哎，就我们刚刚对马赛卡子达是，调把这种男的叫阿巴达瓦丹，那可以做啊，给那拉克拉卡尼嘛，这一段不就说你卡多提波个，卡都说查维了，阿吉皮那种男的业务，伊就带带达不是卡里马苏布，那是把吉阿曼卡是查维，伊就能都带带是阿不是卡温马苏布，马吉鲁巴的都阿罗波罗斯卡伊达苏布。 สักก็จะกินอะไรตัวนั้นเนี่ยจะเอาลักลักกับตัวขโมยมือเจ้าเมื่อคิดว่าไม่อยากตัวชั่วปั้นมาเกิดตัวอายตัวน้ำมันละมากระเทยสังเกตจะปุ๊บจะส่วนนี้มันจะกระตัวที่ปุ๊บกระตัววันนี้จะตักลักลักลันปักเตลังตัวเฉมเมื่อไรอ่ะโน้ปีมีชาวิลิตัวกะลาวิเวียนกะลาคำชิลวันเนี่ยจะปัตตาวัตันิเตวังไอจอมมาเกิดมาเจตัวเดชุยกับตัวที่ปุ๊บยิ่งจะมาสุดสุดจะมักกะกายกายม ยี่สิบสองนี่มันจะห้องเย่ไต่ตรงไปหุ่ยก็ได้จ่ายเงินเหลือช่วยหุ่ยแก่มันจะตัวมาซื้อวงก็ได้ไปตัวที่ว่าใครล่ะส์นั่นเองก็คือรักรักตัวกินในจวนนั้นในจ่ายปัจจุบันอีมันจะตัวเดือดสุดก็ตัวที่ปุ๊บอาจจะพินาศนั้นก็สิจะวิ่งยี่จวนนั้นตัวเต้ได้สิว่าปุ๊บสักวันมาซื้อปัจจุบันแล้วก็ตัวชูน่ามักเรียงตัวอารมณ์ปุ๊บสักอีตาซื้อปัวยังปั้นมันก็ตัวมันลูกเวียงจะกินในจวนนั้นนั่นยัง 今年环境之数量呢，相对于以往少了非常多。那推测可能是因为资本湿地有发生过火灾，造成这个栖息地环境有变动。阿扎吉纳勒格勒卡努达呢，就伊嘛在多荒野台东分会咪亚多处，阿扎加隆多处伊嘛在多结束伊个多地坡个格量啊。但是个阿卓拉米呢，卓巴达瓦丹格量奥达，巴姆克多巴达瓦，啥多处，就阿吉纳阿苏特卡多伊就伊啥算尼个伊就阿转多。
kay patikaran na kinaijuanan at kinakamudan na ituwa Jesu. 排水道修正为往保安林的地方，而不是本来设计的，就是从湿地的核心区穿越，哈，那样子会对湿地的影响很大。外来的这个东西，尤其是那个锁链蛇，嗯，现在目前他们已经很多很多了。给我讲，是个大个人，那么呀，都做，都做，都不会做大个那个人，阿文在北德人多，什么里嘛在多，就是我呀。Saan o David in, ulay izi chua junan rai mazay kinalan. Sa papuwa kong tayo chua tamakalan, to kiliwag at tua kinayjuan na natya kajunangan. Chiawi si sila silang alamag at tayo chua namasampaw tayo mazay tayo to, a kinayjuan na nai chua kaya-kaya maya. Taka natin muna na patikay. Pag ito chua kalakulian na nga saka na kuwi ni katya na kibay sa kito to namatay nui chua tiya sinsangan to chua. At chua mazay agam,啊，不多带带是个立马吃完了，而且那帮生意多自来水，你个给带带舒服，你个把家人多忙立马菠萝个舒服。这个我那么个多大个啦个啦，你嘛在阿哥都上个我哥哥干那家人嘛呀，而且个就你说说你阿哥为跟媳妇，什么电话爸爸给讲多白数，这个就嘛在多带带是个立马吃完了，而且多可惜多台湾自来水。把一把菜啊啊，多自来水嘛，在边的阿哥问，都是菜里多的话，给那是，啊在边那菜啊啊，多自来水，把家里那个路，带点食补都比较补了个食补。恭喜屏东县自来水管理率突破70%。今麦呀，比装个菜边是该做啊，其实没那么难，爱做自来水呀，边那菜啊，你嘛在阿哥，把家里那个多路带点食补比较补了个把零安。Kasi chuayan kisawis sa ita takalakalan to ay chua kumasi ito at takay tuku to akadunangan na zalum. Lako ito ang mamalang at chua kinakadakadaban ito ang nukakulian. Siyaw nga ta sa kuya kuya ito ang zalum at kumasi ito at takay tuku to akadunangan. Sa ito ay ito ay sasusuan kikawang to at ibabaw to apaisu. Nasika sinsang to ay chua atsilay suy sa kamakay mapadyalun to ay chua unmaw raf to akuyo lapalingan apatsayangan to ay chua atsilay suy.好不容易啊，争取的经费将近有71亿，投入在屏东县的这个区域，包括水源开发，包括我们净水厂的新扩建，还有我们的严管的工程跟用户的接管工程，我要感谢很多的单位的协助。后续我们也会请经济部跟自来水公司跟相关的这个工程相关的单位，看能不能把每年我们的自来水普及率3%的目标用成5%，我们一起让屏东县早日达到自来水普及率90%这样子的一个标准。啊，可是嘛，在台湾自来水噶，可是多代代温嘛差别，一种爱煮的多，是嘛，我们多加入嘛改转呢，在平南老百姓呢，就操心的万当的不是别个阿哥话嘛加阿鲁，在做个那领人，起码也加入世代，在平南老百姓呢，就平南习习惯，一平南新毛家呢，那个阿在做嘛个新生人，那在个云南人，一段路打开了开人，那是个是那个路啊。目前牡丹乡的供水普及率，我知道应该有70%-80%的哈啊，那狮子乡大概可能低一点，可能它大概50-60%，因为相关的供水的建设都要加压站跟配水池，那这些的用地我们都还要跟地方政府、乡镇公所这边来做协调。啊，可是嘛，这多台湾自来水还没有都住啊，不该做多生活家家了。噶多是连连多家罗马自来水呀，你要来做新生啊那呀，像我们钓乌仔样啊，多吉那格里山罗家罗马呀，我们嘛把家罗来做，努特的苏布把家罗来做，阿罗布鲁卡苏布啊呀，这个那题目呢，那不的该。伊是说呢，一面该该不是到2020啊差别了，跟那初步个阿家心里说说，多三钓几个罗个家里先。来，你个不弄嘛样嘛样，就啥子算？大概个嘛是多2021的差别了，不多2023的差别了。怎么个的多？个差里间啊是掉个波咁深，对住啊，结果那边嘛在多是是算多三条几根。啊，佮娃娃大多，那么古大是八九人。在以前个对住啊，佮那对对人啊是就佮就跟多掉个古大那三条几根，我个差里间。所以，我们那么弄个。
爱出文化心理叔叔多三条几个暖个家里线。原住民族早在几千年前就在这块土地上有丰富的文化和智慧，代代相传。不过我们只会用强势族群的角度来书写历史，为此我代表政府向原住民族道歉。该马杰多2016的蔡英文，那给巴卡莱多个蔡里先那不能个打的蔡英文，那不等嘛啦，不第二个做最啊，那么被多个蔡里先那个是最难那么称，但是个不第二个做最啊，爱做只吉纳木丹尼马杰台湾，那北港啊是算多三条几个人最台湾，啥都出，爱做吉纳都得了那么在这边多三条几个人多个蔡里先。有啦，阿只囡仔做文工啊，三条几个大个家里先呢。哎，最大囡仔都做人，阿囡仔官内做那几波个么三大只官。这个老王这个，我两把人话个三条几个话个家里先呢呀。透过这两天的论文的发表呢，能够纳入更多的原住民族的观点，来建构原住民族历史的主体论述，用族群的视角呢。来书写我们原住民族的历史。啊，是这个邓木瑞，么在东华的个个的林淑珍，那八珍妈妈也多出。那从那么三宝的这边么在多给那六个门，那三条几根那个家里先。啊，完做八几根都，弟弟那不稳稳在最低玩舞台呀。咋爱最多么的那大那给那六根，我俩妈妈把给那个里先，阿边么在多个孤单孤单那呀。我们要从历史当中去展现整个民族的一个他的一个能动性，以及他是如何去主动选择他自己的一个发展，要在整个路数当中呈现出来，让每一个人在这个土地上，他都是这块土地的一个主人。啊，如果我们要几个人那个家里先，他多给那不那做真不离多给那如果们那个家里先，还做新生人。文作把笔在做工时个，我们做工对着三条几根六个千里线，这就多一面街。我也是个得不了笔出个对着三十顺，所以个做工那几个木，爱做你的那个千里线啊，三条几根。这个那题目你那不得开？以三十顺你们在原住民族文化发展中心都在这边，爱做我也是八大里多啊，新南那个部落加油。阿们做给那官，你做日改诺百万，阿们立马马个就不走。伊只在是你把布阿丹呐，黑色特工队，我给八大里多多拉人，你做马个加力。这个就是阿人，再不得都爱做鼓励恰恰阿是阿人。那不该做多是杜春，噶多是出演那是阿人。这个我俩不该做多那么深，无在多点是阿人呐，噶恰里线那呀。啊，不达里多多拉郎内抓吉纳官内抓黑色特工队，不干么子多行动艺术，啊，多么几个多心里过的等鸟么多，哎多，马家我那么马蒂马里马里个个达里段，啊，心里不达对，哎抓马干那马郎，哎抓察官，那么是多个云南人，啊，心里出我个个古达古丹，啊，那么也多，伊多翁来啥是波浪，啥不多不几个，啊，抓个个云南，马山罗呢。上面其实象征是天，这边是地，那天地融合之后就会创造出新的生命，就是土地创造出来的一个新的孕育。所以中间这个代表种子开始在准备发芽的那个状态，那它其实也是代表一个人出生的时候的一个样子。那我们就是以这个母亲怀孕的进程去隐喻我们刚回到部落，一开始是很彷徨无助，不知道自己到底能做什么，自己到底是谁，然后到我们在部落生活的某一刻，有件事情触动了我们的心跳，然后我们开始去关心我们生活周遭的事情。啊，今天搬来做黑色特工队，伊就在王亚兰、在白里的三两个杨依兰、在廖卓雅、卢伦、在严培燕，佮在在廖小荣，满里满一撮马家族族翁啊，日个要百万，不过马家族啊是个瓦绿，啊对做是个真。做个什么呢？啊，把那样的一句话，感觉那个，感觉不发光啊，那句话，感觉孤单。我想要创作是那个氛围，是说，一个妈妈，一个爸爸妈妈，他成立一个家庭，
然后底下围绕都是跟他连在一起的孩子们这样，然后他的树身啊延伸出来，就是为了要挡住那些强烈的阳光这样子。小孩子还没有踏进社会之前，他会需要父母亲的很多很多的协助与保护。其实我们都是从外地然后回乡的青年，然后回部落之后，我们从采集，特别是从构塑采集到学习工艺的过程中，到我们创作的过程中，我们在这个真实的劳动当中，就是去体验到说，哎，原来我们文化想要教导我们的，就是很勤劳的去做事，然后用自己的劳动付出，然后去照顾家里人。ka patagi le jua kina ko puan a sin singan sabi tu tu sini kulet no ate ba ba pa tu jua ki ru sa cha bi le sma pa tu jang a tu a ma sin sing a ma lang a jua si su lu su de avan jua ko di cha cha sa ka jua mi sin ne jua ko di cha cha ma ka ya si ka sin sin tu a ju ma nga la lang sa ga ma ka si pa ka ju a tu a la lang i ma zai tu a sin sing a na nga 特别邀请这个年轻的朋友们的一个团队哈。来中心来办这样的一个团队的一个展览，啊，主要要呈现的就是他们在部落中的一个生活态度跟他的价值观。啊，那两岸的最研发中心啊的简明雄给咩都做，那爱做点心呢，包子在比嘛在多点啦，让个个家里先，你干嘛弄点是十六短的嘛，个多点吃惯，啊，完做个嘛是多个孤单孤单，那心里多了点内疚。Api macam tua tak kaki lebakan tua caw-caw, alma ke tua kajunangan. Sekarang tua lalang, papa cun tua sin cari wali-watan, nuan cun maka caw ima jai tua mak sitiakan malang. Apa tua nuri makila seni makada bapak talidum. Saat itu nak aku tinggalkan tua lalang, apakah tua kakuda-kuda nuat itu nak cari sien. Saat itu ya talidu waya. Jangan nanti munya nopatikai. Kui sekejianan nusamnya tak cikrawa nga.以表里啊是实比，伊只只嘛带大金格兰，嘛起了嘛金格兰啊，把做工啊，把西巴达都过都过啦，个古达古达那就是太阳了。啊，只大个个白行啊的零数里，哦，都就啊把那把做工带做金轮啦，个古达古达，啊，我做大金格兰只有，个嘛是大干嘛把大五，把都就一种个只古板呀嘛就，一波个家里先一波白行。Kan ini jawab aku ngaji turu turuan nai cuaca tak cemkelan. Baik aku jual nak ibar leci tua cemkelan. Aku masih tua kama pat tua wuwu. Ah pasukong teh cuaca cemnun nai cuaca sedayar. Mungkin jawab sini tu ki nama kuda.你多知，你就会知道，像姐姐这样不一定看图，但是他顺着他的图走。嗯，我们现在看到底下这一排就是马兰，一般我们在染蓝色的主要植物来源。那一般我们如果说要染色的话，我们就是把叶这个叶子采下来以后浸泡。浸泡了以后，它的颜色就是色素释放出来以后，我们再加入石灰，去打蓝，然后让它的石灰去吸收它的色素沉淀以后做成蓝泥，我们才能染色。那因为我山上，想要再做一些繁殖，所以我就采了一些马兰的种子，那要去山上种。它还蛮适合这个环境的，你像那杉木林底下或者竹林底下。它比较不晒到太阳，然后有些湿气，它其实长得很好。那刚晒的这个是，就是它的这个，它开完花以后，那它形成的这一个，它就是它的种子。那种子它成熟以后就是会蹦开来。那我晒太阳是就是它。就是比较容易，就是那个果荚那个种子就蹦开来，然后就可以去种。
那时候嫁到部落来也是一个缘分啊，因为大概在民国75年，很久了哈。那时候还在念书的时候，就是来我们南庄向天湖参加赛夏族的巴斯达爱祭典。那后来就是常来，因为那时候我念复兴美工啊，要做毕业制作，所以就常到部落，然后踩到陷阱就掉到这边，还没有爬出去这样。然后到部落里面来，大概就是因为自己有一些美工相关的背景，那就想说，那在族群里面有什么样的传统工艺是可以学习的？以泰雅族来讲，当然织布就是最受到重视的吧，因为以前你不会织布，大概也没有人会去提亲，然后。所以到部落里面来就开始跟部落的长辈学习，但是因为我们大概在30年前来学习的时候，那个时候的长辈，那时候雅大雅基他们是有在织，但是就是已经织比较一般的，我们讲巴拉贝丹布、工作服之类的比较繁复的图文或是礼服之类，他们倒没有看过。开始我大概就是工作室的状态嘛，哈，工作室那时候我们在东河国小附近，因为你看到石壁这个是一个旧部落，我们部落原来早期从斯卡路辗转迁移到雪见，然后才迁移到这边。我公公大概就是6、7岁的时候才迁到石壁来，那迁到石壁来以后，大概在民国50几年，那时候也是因为台风的关系，对路况造成了一些影响。所以当时为了就学跟就业，我们部落是迁到前面的东河国小附近啊，所以我当初成立的工作室就石壁部落文化工作站也在国小东河国小的附近。后来我们也是希望说旧部落要有年轻人重新回来经营跟整理嘛，我来盖的房子，所以民宿原来是我们的住家。我们在921那一年回来盖，千禧年的时候搬回来。那我们那时候盖房子的时候也是希望说家能够表现出精神跟特色，所以我们把我们泰雅族的纹面意象放在家里的墙壁上。我们是在看这个，因为就是我们做刮麻器，那刮麻器它，我刚刚就是削一个角度，它要有角度，就是它不能刮，不能皮不能刮伤，但是里面的那个它要有一个角度，这样子刮的麻线会比较干净。那就是在新做的刮麻器，就要看它里面的那个角度，就是大概那个角度应该大概几公分，来看一下这个，就是它里面的那个。会削一个角度，然后我们在刮麻的时候，这样刮麻，这样刮麻，所以就新做了几只。技术上面我是下比较多的功夫的，那后来就是持续学习，一直到现在，你看20、30年。就学我自己学习的过程来讲，就是因为很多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因为很多记忆有一些断层，我们学不到老人家真正教我们，就是手把手的真正教我们，只能从很多线索里面去找寻，然后再把它再找回来。会做这样的学习，你说啊，族人会不会肯定？老人家会不会就是觉得你学习这个会不会跟你为什么一个来学习这样的文化，倒不会，他们反而就是给你鼓励跟肯定，也就是说，难得有伊娜要学，因为也自己的女儿也不学啊，难得有伊娜要学，所以部落的这一些雅大雅基他们倒是还蛮关心的，偶尔就来看看你有没有认真在织布这样。就是在这学习过程里面，我觉得是家人的鼓励肯定是很重要。如果说你的家人不支持你，可能这条路可以走得很辛苦，因为你会觉得说很孤单，你这么辛苦的在做这样子的学习，可是家人又不支持。那还好，就是说，家人包括我的先生、我的雅基他们都还蛮肯定的，所以也都愿意帮忙。
如果就我自己的学习过程里面，比较困难的是很多老人家技术没有传下来，我们只能从老件里面去摸索，然后把这样的技术在就是模拟仿，算是就是在仿，就是在模仿老人家的一个思，就是他的一个思维，他应该会怎么做，我们再把这样的技术传回来。所以我这几年其实也花了蛮多时间把老件用传统的方式再把它织回来的这件事情，有做了一些算是工作的累积了。你要找到真的有心肯学的啦，就是你要传承，当然就是对方也要有心学啊。但是在南庄的话，在南庄的话其实还好，还是有一群部落妇女他们愿意学习。比如说我们这几年，因为南庄大概就是我们有晒下有太阳嘛，那其实大部分还是我们赛夏族的族人。那赛夏族因为他们每两年会有举办巴斯达的祭典，祭典上面要穿着传统服，所以我们大概在七八年前，大概应该快十年了，就是部落妇女他们想要把自己的传统服再穿到祭典上面，所以我们就开始在就是部落里面做一些课程的安排，不管你从地基开始一直到高基，那也带他们去博物馆把这样的传统服饰的资料建制出来以后，教他们怎么样把它织出来，然后再穿到祭典上面。所以我们现在有很多就是赛夏族的族人，他们可以织传统服，然后也为家人织布。至于泰雅族的话，部落当然有几个织者愿意学，那比较幸运的是自己的女儿愿意学，所以也带着她，就是把这个技术给传承下去啊。走，我牵你。小妹妹。都叫她小妹妹。哎呦，好哦，小妹妹。好哎，好哎。就小妹妹。好哦，好。很多人都叫她小妹妹，不是我。我那是一个媳妇，叫我小妹妹。她的孙子说：“阿妈，你怎么叫她小妹妹？”她有没有叫你姐姐？勾给每一个孙子一人一件勾的，我都是在勾那个毛线。他勾很多毯子，那个开始这样子。我去拿几件他勾，他就把我们的线，把我们的线都拿去勾了，把我们要织布的线都拿去勾了。然后每个孙小孩子孙子都要一人一件，每一个孩子哦，他每天在家里勾啊，都把我们的线拿去勾了。本来是两线用，然后我剪一根线，一线用会好一点。也是可以，你可以，因为可能线的粗细不一样，所以它你可能也会需要调整。嗯，没有。那你如果起头的话，你就像姐姐这样子，就是顺着它的纹路，因为它就是对，就是顺着它的纹路上去。所以你不要一直拆了，你就织两三条以后顺看看，不然你一直拆会没有办法起头，没有办法那个往上。它顺着它的图走。嗯，就出来了。他心中已经知道那个。原则上我们会有图了，但是因为他织过，然后他其实我们都有经验，就是顺着他的纹路，不会差太多了。但是有时候还是要看一下图。女儿也在家，那女儿她因为从小跟着我，就是学习传统的工艺，耳濡目染，所以在底下有一个空间，就让她成立工作室。所以他也有一个工作室叫李木工作坊，因为他名字叫李木，所以他李木。他就是当然小时候就是看着我在织布嘛，那大一点了以后，慢慢他自己有一些就是族群意识，他知道说自己是泰雅族的，那也想要把这个就是族群的文化做一些学习，所以他就开始除了跟我学以外啦，那他现在也是油麻打路老师的义生，因为
他就是在这几年也跟着他学习。碰织布这件事情，有记忆开始就有在接触，但是真正开始学、开始有系统的织的话是去年才开始，就成为妈妈的医生之后才开始。然后我觉得最困难的地方就是，因为还在这个领域比较新，所以有很多事情是需要练手的，所以就还在努力中。1357，是因为就是我们觉得那个文化有落差，有断层。那部落几个年轻人，包括就是我现在大哥就是冯奈，还有我的大嫂如妈，就是我们就想说那把石壁部落衣服再找回来。所以大哥那时候就有拍一部纪录片，就是寻找我们石壁部落的衣服。那大嫂如妈她就是也做这样的去填调啊，做了一些访视。那我自己比较是在技艺方面，就是技术方面做一些钻研。珍珠这一个，它是就是他们去年去日本民博馆，然后找到这个衣服。这个衣服是我们石壁部落的，从文献、从他的记录卡里面，然后发现它有名字，核对到这一件是我们石壁部落斯卡路的衣服，而且是隔壁阿公的。阿公的嘛，阿公。林妹罗西，罗西瓦旦，瓦旦达路，达路哈用胡辣，对吗？胡辣的。然后胡就是还用胡辣，还用胡辣那一辈的那、的那一辈的雅威胡辣的衣服。算跟阿宙是堂兄弟的意思。所以他们现在就是把这件衣服在织，还有一件是披肩他已经织出来了。对啊，然后长衣也长衣织的吗？长衣我、哦、没有长衣。对，所以他就把它做成资料本。现在好不容易花了20几年找到衣服，所以他们两个现在要把它织出来。哇，这个公布之后，你们两位压力会很大哦。哇，这个好不容易找到衣服要织出来了。而且是很清楚的记录，它是 scar， 那个就是石壁。我觉得我们家族的事情都，我们这一整个家族，然后每一个身边做文化的人，都是好像是在做一个把传统带回到现代，然后以不同的方式让它发扬光大，然后结果开花。家里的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子，像是婶婶、妈妈、爸爸，然后身边的叔叔阿姨他们。都是利用文化这件事情把它接触过去。我家小朋友以后如果想学织布，我是当然好啊，完全不反对。就是我觉得这个比较辛苦的手工艺啊，都要有人愿意去传承。我宝宝如果喜欢的话，就让他去。Sekejianan Nusantara sekarang mengapa cun? Wei jema si tua kaki tuan ni tua se kongsi yi ping ke da, aja kena buat tu cun nak gayan gay maje tua 2024, tu je se pakarwan ni je tua yuan jian USR.这个爱处为诺生生啊，诺那个古多个吉里巴根对么子多下改，在就是微微跟你做给那个本，我们说啊，个吉里巴根对说点话不容易，个多，我们那个一做做那个白色个多话不容易，那心能包得，在就那不定数加油，不管那我个个不是多爱处，那是个比那个人对处啊，个吉宝瓦兰那开模匠。Kinakalisan ni Chowba Bulungan ni Aga mi tua 2024 Chabilan pada lunang tua 20.14%. Merarukangan nasin wajah Bulungan tu cu
这个做卷啊，给玩色色个都多哇，不容易你们这阿哥，而且多是恭喜平科大。是个妈妈个对着卫生局，伊就叫个给你瓦干多哇，不容易你们这个奶奶，阿比多社会处的，其实让我打是个就给就干多给你玩色个蛋。在其实让我打对着长照组啊，把别只种多是个南瓦干多是个林端，那就是个瓦罗顿那哇，不容易你个奶奶。都在这边，那给爸爸毕业对着远见 USR， 这个诺毕业对着个给娃娃了哪不干了吧？我们结合我们校内不同的单位跟专业老师，那我们积极的跟我们在地屏东县政府的不同处室，包括我们的卫生局、社会处、长照处，甚至包括原民处，我们是希望可以让我们在地的长者能够很幸福的生活在我们屏东的每一个角落。因为在屏客当面啊，都做外做比多些个出难难呀，连帮个做给那个个人做掉嘛，无论人啥子目的做个啥个问，还是多些给玩啥个等，啥把给走路大队做给玩啥啥个都一做掉在呀冲。这个在阿哥，我来那么三点了时间班，阿哥做那我嘛无论人那呀。我们期待，未来可以让屏东。不管是想要回家的，想要留在家的，甚至想要移居到屏东的，都会感受到屏东是一个适合居住，也是一个适合长辈生活的一个地方。那对比你来说，不让咱那些多屏客大，多是把中国几百三个的多是个查克兰，我跟他说话，再问诺瓦乌龙安个多个客人，再是把中国爱住啊，是给不生生啊，咱对决跟他人。我拉姆拉巴龙瓦根，阿西基瓦萨格丹的最大个古对多卡图文，这个吉龙瓦对该做做那塔卡拉卡兰，阿玛克巴拉罗塔玛帕加努那基尼普瓦公安，这个那提姆尼那帕提该。都在查维拉西尼巴拉扬，那最对该做做那啥子说呢？茂林区公所，阿文说巴卡马在多克正正个巴代，阿西拉卡山多查卡拉卡拉多尼马鲁那什么巴在开南兰。这个就是给帮个帮俺的，为个是马跟那两女嘛在多呢，啊打的多，个多，他妈的对出啊八代呀个真正个，那么个个在追就是个咋了？这个就那给他都烂了，这个那个啦，啊这是个这个人，我那给爸爸啦锻炼出来是多呢，都阿弥陀佛，将来人对出个真正个啦八代。都在给别的上面来出啊是多耐打够。比比比比让我打破我那问题就要给他整个拉黑米啊巴的卡多他比是个这个对就是马跟奶奶的 Q 呢咋不给让我对就啊他妈那么多黑米啊是给王王的是马跟奶奶卡是那就打开了卡了那给爸爸了多是他们多黑米啊巴的卡多马浪多马嘎啦浪还就那个嘛是一个的在那里阿嘎把马嘎这个格链那么无论安一段是给用难安的你把个马这就给你读了在学校有做过，可是在这里没有做过黑米。就有听到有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想要做示范。那想说刚好趁这个机会，既然有这样子可以邀请，就是有这样的机会可以一起参与，我们就想说争取这个机会。在过去几年，我有种过黑小米，也有种过小米，这样。所以看到今天茂林区公所有推这个活动，我们就很感兴趣，就是带我们的孩子来这边做体验。阿是多那家是个大家人，个是做人，但你个马龙王我个是大门对做个个真个拉黑米阿爸的，但是个么个人阿都做，我啦是每个人个是做那家里个家个家的那门多爸的阿黑米阿呀，阿就跟着你就是说个对做农改厂，是个妈妈为做啥哩们，本地的对做家里人，个多我马人阿是大人们。沙都最主要比那温那温南地主黑米啊巴的，伊种啊给你不加的问。我们配合我们的农改场，来收集我们在地的一些种苗，让他们来够试种。那今天我们所看到，小朋友在种植的这些黑米还有黑米，都是在地的一个种子，然后借由我们农改场多再来做一些精粹的选种，那呈现在今天的这个农田上面。啊，格嘛是多的马人多，巴的也个真正的，巴多马人多马嘎啦啦个，马家就讲那巴家里妈妈不来的，
啊，不然我们来做一下是说完，来做诺西多呢，啊，把诺那那个什么列个古达古达都是把那样，这个来做的马人多，把那个整整个，啊，把诺西列个真来做个了个了，那什么个那了那叫哪个呀？这个那题目呢，那不的该。Masakay pakituro to na udzay ay chua si tiyaka zimian na simday na chua kinakpon na ito ay kay zwa zwa ni akab. Sa ito ay akab ikin si ho, pati ko chua chua yung papita chua chukong tay chua si tiyangan. Paya nupimichapil, takakipinili ka tay chua si tiyaka zimian na simday a kinakpon to tala udzayan. O kalingan to pa iso. Tato, ay siwa siya kalinto pa iso, ula kumalamalungakan asis na yan na si Diana na ya. Ato sa sabil, apinilik to talawzay na kinakapuan, idyo ang matatapulok sa kahita. Sa ato siwa napakalawa, to asinipo sa rapatsik, aban sa panubulong, na siya agawikin siwa tito sumi, apapapisir, to ang kisamulan, no ay chokin natutulan, ito ang si Diana asis na yan. Semua cawas si pasangan ni cua kena kepuan ni cua akau gina. Itu apa tiga cua cua yang kali kelingan ni cua sesuai ni akau itu kakunu kunuananan. Lakon numetu cua semanai mama cakuan nak apa? Ini adalah kedua kali berlangsung pada pasien piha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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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pimichapil, takakipinili katoy choki kaklingan na pimaze ito si Diana na si Sinayan. Kalingan toa paiso, katoa pakituloyin toa tsakuan. Katoa sivka tatoa situloyin toa tamakay, ay joy choa kayo na na zimya na simanay, katoa tatuluan. To choa chapil, anama pili kay joa matya tapos ka itakinakpuan. Sa choa panuvulong na choy agapati cho chunmi, anapagagaw tay choa sinipusarwa pichik.屏东常年来，我们在品牌的培养、杰出团队的培养，现在有好多队也都入选了国家级的一个杰出的表演团队。揭晓名单哈，那首先恭喜有两队的这个精英，还有九队的杰出。那我想这个他们的表演、他们的艺术、他们的才华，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品牌、这样的一个认证，让更多人来知道。Tujuh cabilan nama pilih kami mazai tua si gigi anak si Senayan. Mata tuka mama cakwa nama pulat. Ijo pakat tua semenai, azmian. Katua si tujuh anak si gigi an, katua si cuaya anak si gigi an. Saat papa cun tu ijo si mirazkan, na ijo kinak puan na ijo si tiara semenai azmian na ijo ipinu akavan. 很开心能受到屏东县政府文化处的栽培与肯定，能够跟屏东在地所有的优良团队共同入选屏东品牌演艺团队。啊，无论是传统艺术，还是现代艺术吼，还是歌唱音乐，相信在新的一年，我拢会百分之百专心专力来呈现出新的好作品。对我们的帮助是很多的行销方面啊，让我们在就是知名度上面呢有很大的提升。在这边嘛，这一段给那多多兰诺个在线，那么个就就问阿爹蓝天月季，那么比例个，在这是十来年嘛就。Si Pajuloy chua si Jianan, kata chua si Gigian, kata chua si Paskai Lunganan. 以一个传统的排湾族的鼻笛的文化融入跨界的音乐结合，然后我们在这个音乐结合当中，再把排湾族的这些文化、情感跟这些叙述的故事融入在音乐的呈现现场，算是一个比较新的尝试了，因为他把戏剧跟音乐，并且是以这样的传统与鼻笛来做一个结合。伊说：“说你阿哥话，佮我们阿多处，哎，做佮那半呢，做只老在那边嘛，在多时间呢，那是十年呢，嘛在阿哥，佮嘛是多哩嘛，佮了是八多，到不是个六十，佮了是，在罗马在艺术馆伊演一天嘛在阿哥，后佮嘛在那多时呢，多间，在做大家啦，个人，乌拉嘛开始拉瓦，在个大里头，在做只啦，忙活个那时间呢，那是十年呀，那呀，在个那题目呢，那不得改。”为这座跟那多多兰的节目在台湖国财务艺术关怀教育学会，佮对这一段佮给多兰的卓巴一段文化实验小学，今日佮妈妈咪做啥哩们？哎，做马家跟那兰的咪在平南兰的当主教啊，佮多马家佮给多兰，伊这座佮马扎拉多佮是那样两百万。
Jauh kayak papa senang atau tak? Kini samulan-mulan, katua kini pokadaban, api mazai tua papi jazi atau kakuda-kudan, itu tak turuan. Senai-senai tuan luar sebaik warna kesenayan yang jual kekerian. Sekai jual kina tutup lah, yang jual dari hukum yang cahaya dan isu kuan kuai jauh yang syuhui. Jika mama juga dari jual bin nui da ren nan, agak gitu luar ni mazai tuban musan文化实验小学。那在罗马这段个基督文，阿克马扎那段个是那样罗百文，萨巴巴就诺达段个尼波卡达文南，段是多伦多个古达古丹，那这段个基督文。很开心，因为可以看到、听到每个人的歌声。我们有学习到之前的文化和以前的传说故事。老实讲，我自己不太会主语。那我看到我自己的孩子，他不在学校有教，然后还会唱，然后还可以上台表演，不是只有教育这一块，连文化传承这一块传承下去，不只是传承孩子，连我们父母亲都要传承下去。在做个么长了多少年，那这么个的对酒啊，一这么多单对酒打足够啊，各国跟他人能个对酒啊，各给多乱那给他得不了那什么奈。在做跟那都得不来呢，做财务、艺术、关怀、教育、学会，阿那把大家了对，除了跟那都得不来，那个咩啊都做。如果说你等对做个国跟那人，个对做多个几多人，阿其实木啦木啦，是那多是那尼嘛就，伊就加入完来呀。周边的学校呢，大家也都是有保留这个古谣的传承。当下我很感动啊，哈，你知道我。就是说，哎，看到我们的原住民的这个朋友哦，他对于他们这一种呢，这个传统的这一种人文啊，哈，是这么样的用心。那所以学校这边也透过这样去成立古谣队啊，那包括让孩子传唱歌谣的从采集啊，然后到我们的那个孩子的一个传唱，然后受邀去表演，让更多人听到知道台湾族的传统歌谣的美好。啊，今日都咱来做财务艺术关怀教育学会，特别是个比重个财务，有个你妈路你妈在带度，这个几百万啦多，马恰恰的来做研究个个对做个在先多是多论，再不该做多是个忙忙忙多是几多论，再做个个人那么个个度，我拉马个也做，希望咱那份价值是个，马个也是把它度过来做，是阿拉个那个古达古达那样，这个那对母娘那不的该。你就家是给班长多加新闻多，俺那么家值不值班那家个个人，我感觉那不干零啊，对着0800581600，我零八零嘛，上路多那边那只能多，边那晚那新闻，我来听那十里八里多只抓不定，就像俺那这边的，妈妈话，家家话，等个，就不就会马上了。